EA837啊有一个通病，就是冷车呀启动时候咔啦咔啦响。这个毛病的绝大多数换这两个张力器能好，但是有的时候也会碰到一些可以说是癌症，就是说你换这两个张力器当时能好，但是用不了多久，它又会造成冷车响。当然这个毛病我们如果是大修，一定是可以治百病的。但是现在有些车主啊，他就是不大修。那么老张今天就跟大家分享一个歪门邪道我们可以在这个张力器这两个张力器上，我们可以做个小改进。你看呀，进来拿过来，我们怎么改进？里面加个小弹簧，这样的话就让这个张力器啊，它会一直保持在冷车状态下，它有一个足够的弹力。那么这个装上去的话，一定是 OK 的。那么再看这个张力器里面也有个这个弹簧放进去，这样装上去的话那么就 OK。那么这个方法其实我们在19年的时候我们一直在用。那么我为什么没有跟大家分享呢？因为有的时候做实验嘛你要得一定的案例，那么你才可以把这个方法公布出来。那么我们现在这种方案呢，我们也至少治理过10多起目前都没有来找老张返工的。所以这个方法我认为还是可靠的。修车嘛，有的时候还是得有点自己的方式方法。